这是全世界最美的一片，最珍奇、最可宝贵的一片，而又是最使人伤心、最使人流泪的一片，薄薄的、干的、浅灰黄色的槐树叶。忘了是在江南、江北，是在哪一个城市、哪一个园子里捡来的了，被夹在一册古老的诗集里，多年来竟没有些微的损坏。蝉翼般轻轻滑落的槐树叶，细看时还沾着些故国的泥土呢。故国哟，啊，要等到何年何月何日，才能让我再回到你的怀抱里，去享受一个世界上最愉快飘着淡淡的槐花香的季节。